唐诗三百首，鹿柴，王维。空山不见人，但闻人语响。返影入深林，复照青苔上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空旷的山林里看不到一个人影，只能听到人说话的声音。一抹夕阳反照入茂密的林中，又映照在林中的青苔之上。再读一遍。鹿柴，王维。空山不见人，但闻人语响。返影入深林，复照青苔上。